孙建业那个王八蛋跑了，欠老子的500万拿什么还？把这女人给我绑了，带回厂子里，这艘破船也给我拖走拆废铁。你们胡说，建业不会丢下我的。他说只是去东南亚谈一笔大生意，马上就会回来接我。谈生意，哈哈哈哈！他连夜坐黑船跑路了，临走前还发信息给我，说这艘海魂号打捞船，还有你这个未婚妻，全都抵押给我彪哥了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别废话了，给我带走！别跑啊！滚开！谁敢管老子的闲事？这艘船是我的，船上的货是我的，这个女人也是我的。我叫陆征，曾经是海军特种部队最顶尖的深海潜水员，退役后在孙建业的远洋公司干打捞队长。就在半个小时前，孙建业给我发了一条信息，说拿海伦号和晚秋抵我的工资。孙千叶这种人渣死不足惜，但我陆征从没有把女人拱手让给杂碎的习惯。一个臭开船的也敢在老子面前充大尾巴狼！孙建业欠老子500万，你拿命替他换啊！给我上，往死里弄！在部队里，我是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兵王，就凭你们这群臭鱼烂虾，找死！孙建业欠你的钱，你去找他要。现在，这艘船姓陆，再敢往前走一步，下脚踩碎的就是你的喉咙。你给我等着，这事儿没完！别哭了，不想死就跟我上船。去哪儿？出海。建业他真的把我卖了吗？他不仅把你卖了，还把你当成了挡箭牌，用来拖住彪哥给他争取逃跑的时间。如果我晚来5分钟，你现在已经在彪哥厂子的地下室里了。为什么？我为了他辞去了跨国公司的高管职位，帮他打理这破产的烂摊子，他怎么能这么对我？擦干，然后把湿衣服脱了，换上我的工装。这里是海上，施温会要了你的命。你是不是也觉得我是他抵给你的货物？你想对我怎么样？孙建业把你当货物，那是他的事，但在我陆征的船上，你是个活生生的人，只要船不沉，我就保你周全。等到了下一个安全港口，你想走想留，自己说了算。但在那之前，在这片大海上，一切都得听我的，懂了吗？该死，是超强台风黑鲨！气象局不是说他明天才会在外海成型吗？怎么突然提前转向了？抓紧固定物，别松手！警报！船体动力过载，螺旋桨被异物缠绕。陆征，怎么了？船怎么停了？闭嘴，深呼吸。没死就抓紧！该死，是废弃渔网。陆征，我们是不是要死了？我说过，只要我在，阎王爷就不敢收人。你要干什么？外面是台风，海水温度接近0度，你下去会冻死的。我不下去把网割开，咱们俩现在就得死在这儿。听着，一会儿我下去之后，你坐到驾驶位上。我不会开船。只要看到仪表盘上的红色过载灯熄灭，你就立刻按下那个绿色的启动按钮，然后把左边那个推杆推到底。听明白了吗？不需要你会开，按绿灯推推杆，做不到，咱们就一起喂鲨鱼。去你大爷的！给我断！
陆征，你醒醒，你别吓我。好冷。重度失温者唯一的急救方法，就是用另一个健康人的体温进行毫无保留的肌肤接触，传递热量。陆征，你为了救我连命都不要了，我还有什么豁不出去的？陆征，你不能死，你说了要带我活下去的。你醒了。你别说话。孙建业把我抵给了你，我本来以为自己这辈子完了，但我现在才知道，跟着他，我才是货物；跟着你，我才是个人。陆征，你为了我连命都敢拼，从今天起，我林晚秋就是你的女人，你想对我做什么，都可以。穿好衣服。你嫌弃我，觉得我是被孙建业用过的二手货？放屁！我陆征要是那种趁人之危的畜生，刚才在码头就不会管你。你救了我的命，我记在心里。但我说过，等到了安全港口，去留随你。我不想让你因为一时的感动或者报恩，做出让自己后悔的决定。你是我的老板娘，也是我的船员。现在，咱们得先活下去。我哪儿也不去。以后我给你管账，给你做饭，你负责开船，行吗？行。真是冤家路窄，台风刚停，就碰上了海耗子。海耗子？那是什么？公海上的武装释放者，说白了就是海盗。他们估计是看到我们在风暴中停船，以为我们是一艘死船，想来捡漏，顺便杀人越货。那我们怎么办？快跑吧！跑？这破船的速度连他们的尾气都吃不到，在这片海上，心不狠，站不稳。既然他们想来打劫，那咱们就教教他们，什么叫黑吃黑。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立刻放下武器，双手抱头，滚到甲板上。男的丢下海喂鱼，女的留下来给兄弟们暖被窝。陆征，他们人多，手里还有枪。枪？在这风大浪急的海上，那种破土枪连准星都找不到。锁死舱门，不管外面发生什么声音，我不叫你，绝对不准出来。你小心点儿。老大，这破船好像是个死船，连个鬼影都没有。死船也得炸出2两油来。去驾驶舱看看，刚才老子明明在望远镜里看到个极品娘们儿，那身段，啧，今天兄弟们有福了。是吗？那你们的福气可真不小。谁？谁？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不想死在海里，就给我把船开回来，把油管接上。大哥，爷爷，我们有眼不识泰山，冲撞了真神，您饶了我们吧。饶了你们可以，但我这人受不得惊吓，一受惊吓，船就开不动。你们说这精神损失费怎么算？懂，规矩我们懂。快，把快艇上的油抽过来，还有钱。把身上的钱全拿出来孝敬爷爷。没事了，把账本拿出来，清点一下咱们的战利品。高标号柴油4桶，大概能加满我们1半的副油箱。现金美元加人民币，一共折合12000块。还有2箱军用压缩饼干，3箱纯净水，以及几条没开封的香烟。陆征，这一趟咱们不仅没亏，还赚了。行，记在账上，以后你就是海魂号的财务总监了。好，滚吧，回去告诉这片海域的耗子们，
以后看到海魂号最好绕道走。哟，哪儿来的破铜烂铁啊？这年头，收破烂的都开船出海了。老板，修补船底渗水，外加校准转动头，多少钱？修船？行啊，看你们这破船，估计也没几个钱。这样吧，修理费10万，少一分不干。10万？你怎么不去抢？我们这只是轻微进水，换个密封枪加点焊招的事儿，最多只要5000钱。5000？你打发叫花子呢？5000？哈哈哈哈！你们去打听打听，在黑水港除了我赖胖子，谁敢接你们的活？没有我的点头，你们这艘破船连一滴油都加不到。你这是敲诈！我就是敲诈，你能拿我怎么样？你信不信我现在就报警？你报啊！你报了警，我让你们走不出黑水港。去，把他们扣下。紧急通知！远洋集团的泰坦号巨型货轮在进港时触礁，水下5米处船体出现长达2米的撕裂，海水正在倒灌。船上装载着价值30亿的精密电子仪器，绝不能进水。现在急需顶级深海潜水焊工进行水下封堵。霍总发话了，谁能把这个窟窿堵上，当场奖励现金200万！快，把厂里最好的潜水服拿出来！老李、老张，你们几个高级焊工赶紧跟我走！200万啊，抢到就是赚到！来，老板，这活干不了啊，水下5米。现在港口暗流那么急，水又浑，根本看不清，而且船体还在进水，吸力极大，下去就是送死啊！是啊，这种高压盲焊，只有国家级的特种潜水员才敢干，咱们去就是白白送命。一群废物，养你们有什么用？晚秋，想不想赚笔大的？陆征，你疯了！他们都说那是去送死。别人去是送死，我去是去拿钱。在深海里玩电焊，老子是他们的祖宗。喂，那个开破船的，你干什么去？去教教你们什么叫真正的技术。饭桶，全他妈是饭桶！30亿的货，要是泡了水，老子把你们全填海！霍总，真不是我们不干啊！水下5米，破口有1米多长，海水倒灌形成的负压吸力超过3吨，加上现在港口暗流涌动，水下能见度几乎为0，就算我们下去了，也根本找不到破口的位置。人一靠近，瞬间就会被吸在破洞上当人肉塞子，连骨头都会被挤碎。我不管多难，我只要结果。200万不够，我出300万。谁能下去把口子给我焊上？这活儿我接了。你是谁？霍总，您别信他，他就是个开破打捞船的穷鬼，连10万块的修船费都出不起。他这是想钱想疯了，跑来给您捣乱的。一个开破船的也敢揽这种瓷器活，真是不知死活，估计连水下高压焊枪都没摸过吧。普通人下去确实是当人肉塞子，因为在那种环境下，睁开眼睛全是浑水，强光手电也会被琼油物反射致盲。想要封堵，只能靠盲焊。闭上眼睛，完全放弃视觉，在3吨的吸力下，单手固定钢板，另一只手凭触觉和肌肉记忆进行高压电弧焊接。这活儿除了我陆征，没人干得了。300万，准备好转账。好，只要你能保住我的船，300万一分不少。陆征，你一定要平安上来。钱我们可以不赚，但我不能没有你。放心，管家婆，等着收钱吧。展天、拉焊、封边，必须一气呵成。霍总，我看那小子80%是已经被吸进破洞里搅成肉泥了。这种牛皮大王死了也活该。霍总，进水停了，破口被完全封死了，舱内气压正在恢复，我们保住了。你吓死我了！你知不知道我有多害怕？哭什么，老板娘？咱们发财了。陆兄弟，神迹，简直是神迹！今天要是没有你，
霍某人这半辈子心血就全砸在这片海里了。拿钱办事儿，霍总客气了。赖胖子，你刚才说我陆兄弟是什么？霍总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放屁，我满嘴喷粪。滚！以后在黑水港，谁敢动陆兄弟的船一根汗毛，就是跟我霍振东过不去，我把他沉到公海为王八。支付宝到账300万元。陆老弟，这里风大，走去我的办公室喝杯热茶，咱们好好聊聊。陆老弟，哥哥我阅人无数，但像你这样有胆识、有技术，还带着这么一位漂亮贤内助的狠角色，真是不多见。霍总过奖了，我就是个讨海混饭过的。陆老弟，既然你是个爽快人，哥哥我也就不绕弯子了。我这里有个极其烫手的私活，本来我手底下没人敢去，但今天看了你的身手，我觉得你是唯一能接下这单的人。私活？霍总手眼通天，还有什么活是您搞不定的？这活不在我的地盘，在公海。死亡暗礁有一批绝密货物，半个月前在那片海域沉没。我要你开着你的打捞船，去把东西给我捞上来。只要你能把东西带回来，运费500万，外加我霍振东欠你一个天大的人情，敢接吗？500万。霍总，死亡暗礁是什么地方？你我心里都有数。那里不仅是天然的船舶坟场，更是重装海盗组团毒杀的老巢。500万买我陆哲的命，是不是有点便宜了？我就喜欢和聪明人打交道。陆老弟，500万只是定金，只要你能把那批货完好无损地带回黑水港，我再给你加1000万，外加我远洋集团旗下所有港口的终身 VIP 通行证，免除一切停泊和补给费用。成交。但我得知道我捞的到底是什么东西。我陆贞虽然爱钱，但不碰赌，不碰军火。放心，是一批高纯度的稀有金属品。半个月前，我的一艘走私船在那里触礁沉没，这批货在黑市上价值连城，很多人都盯着。你必须速战速决。给我3天时间，我要对海魂号进行全面改装。3天后我们出发。陆征，一切准备就绪了。晚秋，这趟活九死一生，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我把那300万留给你，足够你在陆地上安稳过一辈子。我不走，你休想再把我丢下。我以前瞎了眼，看错了孙世业，但这次我绝不会看错。你生，我陪你生；你死，我陪你死。这辈子，我林晚秋赖定你了。好，等干完这一票，咱们回陆地，我给你开一家最大的远洋公司，让你风风光光的做老板娘。进入死亡暗礁区域，开启深海声呐，减速至5节。陆征，水下地形太复杂了，到处都是沉船的残骸，磁场干扰非常严重，我们的雷达快失效了。别慌，相信我的直觉。找到了，在左舷45度，水下80米处，有一个巨大的金属反应源，形状和霍总描述的沉船一模一样。抛锚，准备下潜。晚秋，起吊。我们成功了。别高兴得太早，在这片海域拿到货只是第一步，能活着带出去才是本事。哈哈哈哈！霍振东那个老狐狸果然派人来捞这批货了。哈哈哈哈！陆征，你看，是毒杀，我们被包围了。船上的人听着，老子是毒杀舰队的2当家，留下稀有金属，男的跳海，女的自己走出来，老子可以考虑给你们留个全尸。毒杀又怎么样？想黑吃黑，也不打听打听，这片海域到底谁才是真正的鲨鱼？敬酒不吃吃罚酒，给老子开火！
把那艘破船打成筛子。陆征，他们火力太猛了，我们冲不出去的。冲不出去，那就把他们全撞沉。晚秋，去底舱看着那批货，不管上面发生什么动静，绝对不准出来。疯了！这小子是个疯子，快规避！干得漂亮！老大，那边还有一头超级肥羊，是叶氏财阀千金的游艇。别管这破打捞船了，叶家千金随便绑一个都值几个亿，全速前进，给我拿下那艘游艇。SOS， 这里是维纳斯号私人游艇，我们在死亡暗礁坐标 C4 区遭到海盗围攻，请求救援。在这片吃人的公海上，多管闲事死得最快。我现在的首要任务是把底舱那价值1500万的金属和林春秋安全带回黑水港。求求你们，谁能救救我？我出5000万，不，1个亿。只要能把我带回陆地，我叶倾城给他1个亿。霍志东在他面前也只能算是个地方诸侯。如果能救下他，这笔买卖的利润将是一个天文数字。这笔买卖，老子接了。别过来！谁再敢往前一步，我就打死谁！哟呵，这财阀大小姐还挺辣，老子就喜欢这种带刺的。兄弟们，抓活的！这可是个行走的摇钱树，等老子爽完了，再拿去下赎金。你们别过来！你们别过来！什么人？要你们命的人，开辙！妈的，是刚才那艘破船！给我打，打死他！救你一命，1个亿。是，我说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陆征。废话少说，上船！这地方马上就要变成修罗场了。那是退役的军用护卫舰，毒杀那个疯子，竟然连这种重器都开出来了。晚秋，出来！陆哲，他是谁？路上捡的肉票，值1个亿。底舱的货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都固定好了。你就是他的女人。我是海魂号的财务总监，也是陆征的未婚妻。未婚妻？陆征是吧？你刚才救了我，我很感激。1个亿，等我回到陆地，1分不少的打给你。不过，我觉得你这身本事，开这艘破打捞船太屈才了。只要你肯跟我走，做我的贴身保镖，不，做我的男人，我给你年薪1000万。叶氏集团旗下最顶级的远洋安保舰队，全归你管。甚至，连我，也是你的。陆哲，叶小姐，你的条件很诱人，可惜，我陆征这条命是野狗的命，野狗只认自己的窝，只护着自己的女人。你的钱我赚，你的人我没兴趣。收起你那套千金大小姐的把戏，在这艘船上，除了我，没人能发号施令。管家婆，记账。叶倾城，
欠我们1个亿的船票。陆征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后不后悔，等活下来再说吧。警告射击，前面的打捞船听着，立刻停船熄火，交出货物和叶倾城，否则下一炮直接把你们轰成渣。怎么办？那是76毫米舰炮，我们这艘船的装甲根本扛不住一发。扛不住，那就别让他打中。晚秋，带他进底舱的防爆安全服，不管发生什么，绝对不准出来。好，你疯了！你想用这艘破船去撞军舰吗？找死！主炮瞄准，给我轰碎它！开火！进房开火！把它给我撕碎！就是现在！我的船！我的船！陆征，你吓死我了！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哭什么，管家婆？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啊？你受伤了。陆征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一个讨海的。叶小姐，你的命保住了。等到了黑水港，记得把船票结了。1个亿，我1分不少的给你。不仅如此，我还欠你1条命。以后在远洋航运界，只要你陆征开口，我叶氏集团鼎力相助。又是新的一天了。陆老弟，你真他娘的是个神人啊！霍总，幸不辱命，货在下面，完好无损。好，快把货卸下来，直接送进1号金库。霍叔叔，好久不见。叶大小姐，您怎么会在陆老弟的船上？我的游艇在公海遭到了毒杀的袭击，是陆征救了我。好，很好，陆老弟，你这次可是立了天大的功劳，1500万的尾款，我马上打到你的账上。陆征，这是1个亿的船票，密码是6个8。另外，这张卡也是我叶氏集团的最高权限卡，只要你拿着它，在全球任何一个港口都能调动我叶家的资源。我叶倾城看上的男人，跑不掉的。我们来日方长。霍总，这艘海伦号虽然立了功，但也快报废了。我想在金港买一块地皮，建一个属于自己的远洋物流码头，再订购2艘最顶级的深海打捞船。不知道霍总能不能帮个忙？陆老弟，你现在手里握着1亿1500万的巨款，还有我霍振东和叶大小姐的人脉，别说建个码头，就算你想买下半个金港，也不在话下。这事儿包在我身上，一路绿灯。那就多谢了。从今天起，我陆征不再是一个被人追债、开着破船的讨海人。我要在这片大海上建立属于我的帝国。陆征，你看，我们做到了。这只是个开始。征哥，出事了！楼下大厅来了一群不速之客，是孙建业那个王八蛋，他不仅没死，还带着一群人来砸场子了。孙建业带走晚秋，他还敢回来？走，下去看看。我倒要看看这只丧家之犬
今天能翻出什么浪花来？陆征呢？让他给老子滚出来！当初老子不过是出去避避风后，让他帮我照看几天船和女人。现在老子衣锦还乡了，他倒好，不仅霸占了老子的女人，还拿老子的破船当本钱，开起了公司。真他妈是山中无老虎，猴子称大王。这人是谁呀？敢在陆总的开业典礼上这么闹事儿？听说是以前那个破产跑路的远洋公司老板，叫孙建业。这小子不是欠了高利贷被追杀吗？怎么突然变得这么阔气了？看他身边那个秃顶，好像是东南亚黑金航运的副总吴胖子。孙建业，那可是跨国走私司集团的白手套，势力大得很。看来这孙建业是抱上粗大腿了。晚秋，你果然在这里，我就知道你是在等我。我回来了，我现在有钱了，跟我走，我保证，我就让你过上比现在好10倍的日子。滚开！孙建业，你还有脸回来？当初你把我抵押给高利贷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让我过好日子？你让我觉得恶心。你个丧门星！晚秋，你怎么能这么跟我说话？当初我也是被逼无奈啊。陆征，是不是你这个王八蛋给他灌了迷魂汤？你一个臭开船的，也配得上晚秋？阿虎，在。他刚才哪只脚先迈进大厅的？左脚，征哥。打断。是。哼，年轻人做事太绝，容易夭折啊！我是东南亚黑金航运的副总吴天明。陆征，你他妈疯了！你敢打我！吴总救我！我弄死他！孙建业现在是我的人，你今天不仅打了我的人，还霸占了他的女人，这笔账你想怎么算？黑金航运没听说过，是个什么不入流的野鸡公司？你找死！在东南亚，连当地军阀都要给我们黑金航运几分面子。你一个刚刚在金港开了个破码头的新兵蛋子，也敢跟我狂？我告诉你，只要我一句话，你这龙源航运一艘船都别想出港。我不仅能封杀你的航线，还能让你在金港混不下去。识相的，立刻给孙成岩磕头认错，赔偿1个亿的医药费，然后把那个女人乖乖交出来，否则我让你今天就破产。听见没有，陆征？你以为你开个公司就牛逼了？在吴总面前，你连个屁都不是！赶紧把晚秋还给我，然后跪下叫爷爷，老子或许还能留你一条全尸。怎么，怕了？怕了就赶紧照做。喂，金港海事局的王局长吗？我是黑工航运的老吴啊。对，我现在在龙源航运的开业典礼上，这家公司涉嫌黑恶势力，还打伤了我的人。我希望你们立刻派人过来，查封他们的码头，吊销他们的营业执照。吴天明是吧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教我做事？别说查封龙源航运，就算是你主子来了，今天也得在陆总面前盘着。你已经被列入金港不受欢迎名单了，赶紧滚！这怎么可能？王局长以前可是收过我好处的。吴总，你不是说你在金港手眼无天吗？你快给其他人打电话呀，给那些航运界的大佬打电话，封杀他呀！闭嘴！霍振东，还有叶氏财阀的叶倾城大小姐。陆老弟，开业大吉啊！哥哥我来晚了，没错过什么好戏吧？陆征，恭喜开业，这是我送你的贺礼。
叶氏集团未来5年在亚太地区所有的远洋安保和打捞业务的独家代理合同，价值100个亿。100个亿！吴胖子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叶大小姐，我不知道陆总是您的朋友，我瞎了狗眼，求您大人有大量，把我当个屁放了吧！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跟我说话？把这个垃圾扔出去，通知东南亚那边，从今天起，全面封杀黑金航运的所有航线。3天之内，我要看到这家公司破产清算。是，大小姐。陆正哥，我真的知道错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正哥，看在咱们以前一起共事过的份上，你饶了我这次吧。婉秋我不要了，她本来就是你的，我祝你们白头偕老，她白条我先老，你把我当条狗放了吧。孙建业，你是不是觉得只要你跪下磕头，以前做过的那些畜生事就可以一笔勾销了？当初在金港码头，你卷走公款，把晚秋和破船抵给高利贷的时候，想过给他留一条活路吗？在公海上，如果不是我命硬，晚秋早就被海盗糟蹋了，我们俩早就成了鲨鱼的粪便。现在你看到我发达了，就跑回来想分一杯羹，甚至还想仗势欺人，抢走晚秋。你这种人渣，活着都是浪费空气。霍总，这小子以前在远洋公司的时候，手脚就不干净，不仅卷了公款，还涉嫌走私。这些证据我之前已经让人整理好。陆老弟放心，这种航运界的败类，我最看不起。证据交给我，我保证让他下半辈子都在里面踩缝纫机，连减刑的机会都没有。我不要坐牢。阿虎，把他交接给警方，别脏了咱们开业的地板。刚才那出戏可真精彩啊！来，哥哥敬你一杯，祝龙渊航运乘风破浪，日进斗金。多谢霍总。陆征，100亿的合同我送到了，我叶倾城说过的话永远算数。我不急，我会一直等你。总有一天，你会发现，只有我这种女人才配得上你这条真龙。怎么，舍不得了？100亿的嫁妆呢？换了别的男人，估计早就连魂都没了。100亿算什么？我陆征这条命是野狗的命，野狗只认自己的窝，只护着自己的女人。这辈子，我只要你。陆征，我们回家。你又亲自下舱检查设备了？晚秋，我们办婚礼吧。为什么现在才说？过去不是不想，而是不敢。以前我太穷，太危险，身边全是风浪和仇敌。我怕自己给不了你像样的婚礼，怕自己哪天死在海上，反而耽误你一生。我终于有底气让所有人知道，林晚秋不是谁的附庸，也不是一个被我救下来的女人，她是我陆征明媒正娶的妻子。你拖了这么多年，嫁不嫁？嫁。为什么要把婚礼办在这里？因为我不想忘记我们从哪里来。既然那片码头见证过我们最狼狈的开始，就也该见证我们最圆满的归宿。好。陆总，最近那些留言出现的很突然，明显是有人故意在婚礼前恶心你们。查清幕后黑手，是孙家旁支。让法务团队收集证据，直接口诉造谣媒体。正在争取的几项合作，全部让他们落空。明白。
我不是当年那个只能躲在你身后的女人了，我愿意被你保护，但更愿意和你并肩。以后无论发生什么，都不会再瞒着你。夫妻不是一个人帮风，一个人被保护，而是两个人一起知道风从哪里来。外面起雾了，风也大，仪式可能不顺利，怕不怕？我连台风夜都陪你熬过，一场雾有什么好怕？如果雾一直不散，那就在雾里结。陆征先生，你是否愿意娶林晚秋女士为妻？很多人以为是我救了林晚秋，其实不是，真正被救的人是我陆征。如果没有林晚秋，我也许会死在某次海难里，也许会被仇恨逼成一个只知道赚钱和杀伐的人。林晚秋，从你第一次上我的船开始，我就愿意了。当年陆征在鲍鱼码头对我说上船的时候，我其实很怕，怕他，怕海，也怕未知的未来。可是后来我才知道，那是我这辈子做过最正确的决定。我愿意嫁给陆征，愿意陪他看海，陪他回家，陪他慢慢变老。现在，新郎可以亲吻新娘。陆征，晚秋，建议让利，先稳住对方，以免影响后续合作。如果龙渊这次低头，对方以后只会更加得寸进尺。对方的目的是想借此机会打击龙渊的士气，启动备用港方案，同时接触对方竞争对手，逼对方重新回到谈判桌。这样风险很大。龙渊不是谁都能拿捏的。别人新婚蜜月去海岛、雪山看极光，我们的新婚蜜月是在会议室里看合同。等这次危机结束，就补上蜜月。陪我回当年那座无名小岛。好，这次不准骗我。不骗你。当年你背着我在暴雨里找避风处，那时候你烧得迷迷糊糊，你还差点摔进泥坑。那是地滑。我不信。啊！幼稚。在你面前，幼稚一点也没什么。我怀孕了，一个属于我和陆征的孩子，悄悄来到我们身边。嫂子进医院了，怀孕，先兆流产。我太太在医院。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怕影响你的工作。林晚秋，你觉得那些项目、合同、公司比你和孩子重要？我可以不要项目，不要公司，不要所有东西，但我不能没有你。以后无论是好事还是坏事，都不能瞒着对方。太苦了。我太太要喝药，你现在连开会都暂停。不能推的就搬到家里处理。你怎么知道我怕苦？我问了林母。你像查户口。我错过了你很多过去，以后想尽量补回来。不用补，因为你已经给了我以后。胎心很好，宝宝很健康，他真的在。我第一次听到胎心。我会不会当不好父亲？你也许不是世俗意义上的好人，但一定会是一个好丈夫，也会是一个好父亲。因为你知道失去是什么滋味，所以会比任何人都懂得珍惜。好像要生了。我马上去开车。你拿错产检包了。
你拿错产检包了。快到了，别怕，我在。混蛋，都怪你！我以后再也不生了。不生了，以后再也不生了。母子平安。我要看我老婆。孩子像谁？太丑，看不出来。那是你儿子。孩子取名陆承舟。承是承接我们一路走来的风浪，舟是海魂号，也是那艘把我们从绝境载向新生的船。别哭，你妈累了，让她睡会儿。陆征，吵醒你了？没有。以后也要开船。开船不是好玩的事儿，大海不讲情面，会吞人。那爸爸为什么还要开船？因为海上有爸爸最重要的人。是妈妈吗？是。长大后要保护妈妈，也保护爸爸。爸，我不想一辈子都走你铺好的路。你想走什么路？我想靠自己。我不想别人永远叫我陆征的儿子。龙渊不是谁想接就能接，也不是谁想躲就能躲。这份家业是我和林满秋拿命换来的。儿子不是你的复制品，也不是龙渊航运的继承工具。他会有自己的骄傲、迷茫和选择。想证明自己没有错，但不能用伤害父亲的方式。陆征给你的不是枷锁，而是起点。我不会一直活在父亲的影子里，我要先靠自己闯出一片海，再回来决定要不要接龙渊。有种！他会回来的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他姓陆，也姓林，骨子里有我们的倔。爸，你年轻的时候也会失败吗？当然会，失败不丢人，丢人的是失败以后只会找借口。原方案失效，设备受损中。执行应急方案，太冒险了，继续拖下去，风险更大。承舟，压力数据稳住了，平台保住了。你这套应急方案简直是神来之笔，陆，你创造了奇迹。总部已经知道了，你会成为行业传奇，只是做了该做的事。陆，总部要给你升职，留在北欧，前途无量。谢谢，但我该回家了。我申请去最艰苦的远洋项目部。我申请去最艰苦的远洋项目部。那是你自己的选择。是。你不该让儿子继续吃苦。那是儿子自己的起的选择。你是不是让阿虎多派了可靠的人在远处照应？企业终究会在利润面前妥协。你不了解商业运行的现实。我只看结果。未来的航运不只是运货、抢航线、扩船队，更要对海洋负责。设备受损，被困在近海区域。跟我走。你亲自来。这里是海上。知不知道小时候干过多少混账事儿？爸，3岁拆航海罗盘，5岁往霍振东送来的锦鲤池里倒海盐，8岁用遥控船撞翻叶倾城送来的游艇模型，10岁把陆征的定制西装剪了给船模做翻。我觉得这样的他很可爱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哭什么？大喜日子。
真的长大了。你这辈子赢过海盗，赢过台风，赢过无数敌人，却偏偏赢不了鱼。不是钓不上来，是鱼敬畏我，不敢上钩。鱼是嫌弃你，你就是双标。孙女和儿子能一样吗？你没原则，在你和孙女面前要什么原则？我当年输得不冤，你现在也很好。有些人不是错过，是本来就不属于我。要给你们一个惊喜。这小子不会又惹祸了吧？你能不能盼儿子点好？小时候前科太多。不能提前透露惊喜。到底搞什么名堂？你们自己看。你们看，这是我送给你们的礼物。我没有把它改成崭新的样子，而是尽量保留了那些旧痕迹：驾驶舱舵盘上的划痕，船舱墙角的补丁，甲板边缘被风浪撞出的凹痕，都被小心留下。这次干得漂亮，爸。他真的回来了。当年自己就坐在这里，哭得一塌糊涂。陆征，事实，你当年凶得像要吃人，还说什么船上的货是我的，这个女人也是我的，最后不也真是我的了？都多大年纪了还不正经？你那是求生本能。后来醒了以后，明明脸红了，还装正人君子让我穿衣服。你记性太好。那天如果你没有来码头，我这辈子会怎么样？没有如果，只要我陆征在，你就一定会上我的船。霸道！你又不是第一天知道。有鱼，是海草。不可能！陆征，你这辈子赢过海盗，赢过台风，赢过毒杀母舰，就是赢不了鱼。这鱼太狡猾，刚才跑了。嘴硬。这辈子跟着你，我吃过很多苦，也遇到过很多危险。后悔吗？不后悔。如果再来一次，那天在鲍鱼码头，我还是会上他的船。下辈子，换我早点找到你。好。到时候别再被孙敬业那种蠢货骗了。你就不能说点好听的？如果下辈子还有人欺负你，我还是会很凶。那我等你。从鲍鱼码头到百亿航运帝国，从破旧海魂号到龙渊巨轮，从生死风浪到白发夕阳，无论风浪多大，他们始终没有松开彼此的手。晚秋，回家吗？不急，再陪我坐一会儿。好。